唐诗三百首，宋·杜少府之任蜀州，王勃。城阙辅三秦，烽烟望五津。与君离别意，同是宦游人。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。吾未在歧路，儿女共沾巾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三秦大地护卫着长安城，远望蜀地却是云霭苍茫无际，离别时生出无限感慨。你我都是远离故乡，在仕途上奔走的游子，四海之内你我是知己好友，即使远隔天涯也如在身边一样。我们不要在分别的时候像多情的儿女一样，泪水打湿了衣裳。再读一遍，宋·杜少府之任蜀州，王勃。城阙辅三秦，烽烟望五津。与君离别意，同是宦游人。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。吾未在歧路，儿女共沾巾。